3月的色字，雅子。若问我3月是啥物色字，迄款浅浅的橘仔色是我的回答。雨水过了，清明未到，湿气较重，不时就较蒙。一淹水去打面，亲像满一领白扑白扑的洗仔巾。这款雾雾看袂清的日子，是可能仔花出世的日子。紫色的花黄，一点仔一点仔，踮青色拍底的山坪，一蕊一蕊点点仔展开。几滴雨伞仔摄落来，一沿一沿慢慢仔摊开，一画摊过一撮，一撮摊过一丛，一丛摊过一搭，一搭一搭摊到规山坪。我近看，泉水透甲薄薄薄的浅橘仔色花瓣，5片斗做一蕊，花手花心徛停停做归宿，用野目的色水成芳成野成通炭来替因浪花。秋天若来，才有金铃仔通扬。花若开，剪叶仔若浮现。日头若贴着叶架顶幼绵绵的枯毛仔，一支一支玻璃丝会闪光。规落片尾溜溜啊尖尖，叶茎溜啊起角的幼叶仔，徛起一组，前后相斗，斗做一大片叶仔，号做羽状复叶。轻扭扭像鸟仔毛，风一来就要起飞。规丛花开，一蒙一蒙，水气一雾白蒙蒙。伫蒙雾的目睭底，看做咧喘气。一丛开花的可能仔是遐尼啊，互人行袂开骹。坐踮伊的身躯边，平咧，使伊吐出来青仔香味。看花离枝对风势对风飞，落落来插踮头鬃，落落来歇踮衫机，落落来跪踮脚头虎的册顶悬。招细蕊的花，每一蕊拢是二等揣无的浪漫画意。可能仔是台湾的土生仔，是咱拢熟悉，可是无人会知点厝前后壁的树丛。讲到底，都是为着迄字苦，敢无真冤枉咧？咱人讲好命，咱人讲气嫌，伊拢点点悠哉咱。春天开花，热来做影，听后金铃仔若到昏，一粒一粒金细细，就会使请白头客来食甲饱。做咱偏咪歹结掉，伊拢无要紧。3月的色字。